了。哎呀，穿两张奖券就把我一号名都抽走了。胖爷，哎，你在说谁呢？我在说大聪明呢，抽完奖票就给我往地下扔，不然还扔他飞扔。哦，大聪明啊，行，我也来抽把露露。好嘞，抽吧，奖票在这儿呢。那我就随便选一张吧，就这张吧。抽完扔桌子上啊，别往地上扔。你真多嘴，我是那样的人吗？一号，一号，一号露露。就这破奖票，我就往地下扔。你给我捡起来，捡起来！你不捡起来，看我今天不打死你了！这怎么会有张一号呢？快让我中了一号！啥？一号刚刚被人抽走，你怎么又中了个一号呀？少废话，没有一号就把二号给我，钱也退给我。好吧，好吧，我是诚信小卖部。二号，钱给你。这还差不多。这一副奖票里边怎么会出来两个一号呢？太奇怪了。